微糖推出春季新品水蜜桃系列饮品，吃得到真实水蜜桃果肉。首推蜜桃冻茶黄 ，QQ 蜜桃冻加上真实水蜜桃果肉，融合四季春冬片茶的细致茶香，水蜜桃香气超浓郁。这杯子是咀嚼控的最爱，椰果加上真实果肉，满满的咀嚼感。云雾红茶能换成茉莉绿茶，口感有层次，让人回味。水蜜桃果肉加上整瓶多多，搭配茉莉绿茶，喝起来酸甜清爽。木糖或1分糖，味道很刚好。2026年4月25日到5月25日，购买水蜜桃系列第2杯半价，快把握优惠机会，到全台微糖品尝水蜜桃的滋味。